强迫沈川博娶我的第5年，传来他官复原职的消息。旧年冤案昭雪，他重回太医署，深得新皇器重。人人都说我一介卖酒女，当年挟恩图报，到底是赌赢了。只是一向清高孤傲的沈御医，只怕会厌弃了我，休妻另娶。可这一回，我没赌。在沈川博去寒山寺接新寡青梅的那日，我麻利收拾好了包袱，又去院中桃花树下挖出了一坛陈年女儿红。5年前的洞房花烛夜，沈川博不肯喝这坛喜酒，从今往后他也喝不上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宫里来宣旨的公公前脚刚走，沈川博后脚就出了门。他去的那般匆忙，关门的风带的院中桃树不住摇晃，寒风打着旋往我脸上扑，薄薄的门板遮不住外头邻里的闲言碎语。李瑶光一看就是个有心计的，当年若不是沈家落难，他趁机挟恩图报，非说2家定了娃娃亲，不然哪轮得到他一个卖酒女嫁给沈大人？这回沈家起死回生，沈大人还把他妹妹的心急治好了，到底让他赌赢了。赌赢了又如何？俗话说升官发财死老婆，沈大人如今是圣上跟前的红人，只怕会厌弃了他，休妻另娶。说的也是，沈大人这么着急出门，莫不是要去接张姑娘？听说她死了丈夫，在寒山寺等了小半年呢。我被迫听了一耳朵议论自己的话，还没等骂回去，一旁的小喜先按捺不住了。他今年刚满8岁，身量虽小，嗓音却中气十足，隔着门板奋力为我鸣不平。一群只会嚼舌根子的长舌妇。告诉你们，我阿姐天下第一好，即便要休，也是我阿姐休了她沈川博。闲言碎语一瞬停了，随即又传来一片哄笑声。小喜气得直跺脚，两腮通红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我弯下腰，摸了摸她的发顶，勉强让她平静下来。一旁的沈家祖母面色讪讪，她拉过我的手，话说得情真意切。川博这孩子自小重情，明月与他青梅竹马，又等了他这些年，他内心过意不去，这才去接他回来。如今他恢复了官职，往后职务繁忙，多个贴心人来替你分担照顾，何尝不是一件好事？好瑶光，这些年你为沈家做了许多，祖母都看在眼里，等明月入了府，祖母让他给你磕头敬茶，字字句句看似为我筹谋考虑，分明在逼我让步。我轻声打断他，全了彼此脸面。祖母，莫非您忘了当年我们的约定？沈家祖母神色一怔，蓦然反应过来，良久，只剩一声绵长叹息。看我从屋里拿出收拾好的包袱，她十分惊诧。瑶光，难不成你早就打算要走？我没应声，只默默走到院中那棵桃树下。新雪初霁，朔风骤起，一地落红，拨开层层花瓣，我将埋在土里的那坛陈年女儿红挖了出来。待将那坛酒抱在怀里，我牵起小喜的手，这才转头看向沈家祖母。烦请转告沈川博，今生我李瑶光同他夫妻缘尽，自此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。夜幕时分，汤江渡口，风雪呼啸。来得不巧，今日有贵客出行，包下了去往沧州的楼船。下一艘起行是3日之后。小喜瞪大了眼，拉了拉我的衣袖，忧心道：阿姐，我们还能去哪？去哪？我原想着先回老家沧州祭拜双亲，再做打算。眼下事出突然，一时间竟真不知往何处去了。思索间，朔风裹雪，江面雾气如凝，云与月与山，上下一白。心中豁然开朗，天地悠悠，何愁没有我和小喜的去处？风雪正紧，孩子受不住寒，我掏出银两塞给船老大，让他给我寻一条私船。船老大很是为难，推脱间，正巧一艘乌篷槽船晃晃悠悠驶过。船夫称一只长篙，问了原委，答应捎上我和小喜。裘大哥是个老实巴交的汉子，一家人靠运粮为生。他说今日正巧，槽船不接买卖，要带妻儿回云州娘家。云州，莫不是那个天下粮仓的云州，遍地甘泉的云州？想起阿娘留下的手札，我心念一动，连连点头。云州也好，也好。裘娘子是个热心肠的妇人，见我和小喜一身寒气，急忙去厨房端来一锅鱼汤。红泥小炉煨着炭火，锅里汤白如霜，切一把碧绿的野盐碎撒入，顿时香气四溢。
一口下去，四肢百骸火旺旺烧了起来。喝着汤，裘娘子同我话家常，她按捺不住好奇：小娘子，怎地这时候出门？听说你们原本想去沧州，怎地又改了去云州？年关将至，天寒地冻，怎么看都不是出远门的好时候。捧着散着热气的汤碗，我大大方方解释：我同夫君和离了，带着幼妹想去外地讨生活呢。我这般直白，倒叫裘娘子不好意思起来。她往我碗里添上一勺汤，打着圆场：我瞧着啊，是你那夫君没福气，白白错过一个好姑娘。这句好姑娘叫我好生恍神。在沈家的这些年，落到我身上最多的形容是泼辣、蛮横、心机重。其实邻里也没说错，这桩婚事的确是我挟恩图报，强迫沈川博得来的。我家外祖曾救过沈家祖父一命，后来两人相交甚笃，某日酒后一时戏言，给我和沈川博定了娃娃亲。这桩亲事原本谁也没当真，直至5年前，那时沈川博已年少成名，一手出神入化的真刀之术名震天下。听闻他能切开病人的身体，将病处修补好，再缝合回去，让病人恢复如初。光凭一把手术刀就能令人起死回生。我家那时却遭了难，爹娘去外地买粮食遇了马贼，不幸殒命，家中酒庄被族侵霸占，小喜的心疾也日益严重。穷途末路，我抱着最后一丝希望赶到京城，本想利用两家昔日旧情，为小喜求一个治病的机会。岂料刚到京城那日，就听说沈川博手术医死了人，下了大狱。好在沈家族亲多番周旋，才免了性命之忧。门第显贵的沈家自此落了难，搬到了城南的皂儿胡同。我找上门时，正巧沈川博刚从狱中放出来。待我说明来意，他只冷冰冰看了我一眼，随意找了个借口打发我走。他说如今自己只医治家人，绝不医治外人。实在没了法子，我把心一横，当着一众看好戏的邻里，将那桩娃娃亲摆上明面，攥着外祖留下的一枚玉佩信物，声泪俱下。沈川博自小没了双亲，祖父去后，家中由祖母做主。老人家好面子，见众人指指点点，只得应承下来，匆促给我和沈川博完了婚。我原以为成了婚，小喜便有救了，不成想沈川博有了心魔，再不敢拿起手术刀了。这些年，我一边早出晚归酿酒卖酒养家糊口，一边想尽各种办法开解沈川博。好在苍天有眼，半年前三皇子随皇后到寒山寺礼佛，不慎摔了一跤，伤了肺腑，一时出气多入气少，眼看人就要不行了。沈川博恰巧路过，事出紧急，皇后一咬牙，允他施了手术，在气道切了开口，这才让三皇子捡回一条命。圣上大喜，下令严查当年沈川博手术致死案，揪出幕后陷害之人，还了他一个清白。沈川博因此战胜心魔，为小喜施了手术，治愈了他的心疾。我原以为苦尽甘来，捂了5年，终于将沈川博那颗心捂热了。可后来既做了决断，便好好为自个打算。咱们女子又不是离了男人不能活，小娘子，你说是不是？裘娘子往泥炉里添上一块银炭，火舌噼啪作响，令我回过神来。我笑着点头。世间万物分成，自有生存之法，往后该为自己而活了。小喜性子活泼，船行不过2日，便与裘家胡子混熟了。水城冗长无聊，俩孩子经常玩到一块。除夕这日，漕船停靠在渡口，裘大哥上岸采买，裘娘子忙着做饭，俩孩子闹着在甲板玩纸鸢。我正在舱室整理手闸，忽听窗外传来重物落水的声响，紧接着便是胡子的哭喊声。我当时心肝剧烈，待冲出舱室去看，便见一道矫健身影飞身跃出船外，如蜻蜓点水般在浮木上借了力，将小喜捞了上来。待看见小喜全虚全已站在我面前，一颗悬在半空的心才落了地。救人的男子雪袍翻飞，身如玉树，眸光温澈，似盛了一瓢春日的美酒。原是隔壁商船的客人，自称姓文。我千恩万谢，让裘娘子帮忙整治了一桌好菜，酬谢文公子。落日融金，暮云合璧，岸上灯火簇烈，人流如织，年节喧闹的气氛弥漫开来。待一桌子人坐好，我从舱室里抱来那坛女儿红。这么寒的夜，这么美的月，正需要一坛好酒助兴。
我温好了酒，递了一杯给文公子。酒液呈琥珀色，幽香阵阵，未曾入喉，人已微醺。文公子是个见过世面的，他眯着眼嗅了嗅杯中酒，探究问道：“可是无双酒庄出的花雕？”见我点头，他一下子来了兴致，忍不住感慨：无双酒庄招牌的酒逢春，当真是天下一绝，可惜顾娘子去后，再也喝不上了。顾娘子是我娘，酿酒手法出神入化，我自小跟在她身后，也不过学了6、7成。爹娘去的突然，酒逢春的配方自此失了传，是我一大心病。而今骤然听人提起，心下不免怆然。阿娘说酒逢春寓意希望和释然，100年莫惜千回醉，一盏能消万古愁。文公子颔首，仰脖一饮而尽，意犹未尽道：好酒，年头这么久的酒，价值几斤，李娘子怎舍得？我也抿了一口，绵润甘香，后劲悠长，叫人生出许多怀念。这坛女儿红是我出生那年阿娘所酿，原是为了出嫁那日，我与夫婿同饮合卺酒准备的。可我与沈川伯那场潦草的婚事，处处透着不合时宜。洞房花烛夜，沈川伯冷着脸揭了我的盖头，连声音也是冷的。李瑶光，这桩婚事非我所愿，你亦有私心，日后你我面子上过得去便罢了，万不可生出旁的妄想。窗外寒雨淅沥，我捏紧了手中不合身的嫁衣，眼眸遮住了那道嫌恶的目光，到底没敢开口，叫他与我饮了这杯合卺酒，全了一事。沈川伯大抵已经忘了，多年前在沧州祖父家，自己曾救过一个少女。他也不会知道，那少女将他深藏心底，就在盖头揭开的前一瞬，还暗自存着一丝庆幸，偶然得了这样的机缘，能与他成了亲。只是那份偷来的窃喜，很快被现实刺破。红烛寥寥，直至凉透，那2杯酒到底无人喝上一口。沈川伯从不饮酒，也不喜我酿酒，他总说那是惑人心神的东西。我只觉可笑，明明是人犯的错，却非要把罪名安到死物上。就如那一晚，不知为何，沈川伯破戒喝了酒，一贯清冷的面上浮了绯色，兀自显出几分多情。我扶他到床榻躺下，四目相对，他醉眼迷离，被酒意浸染的嗓音微哑，喊的却是另一个名字：明月。窗外冬雪纷飞，折射出点点凝光，冷得人心头发颤。我才得知，那一日沈川伯去寒山寺，要见的人是张明月。为三皇子手术前，在身旁鼓励他、宽慰他的人，也是张明月。只有我傻得可笑，还以为沈川伯克服了心魔，自己也有一份功劳。翌日酒醒，沈川伯旁敲侧击，生怕我看出异常。都怪昨日的酒太烈，我没说什么胡话吧？我只平静地看着他，摇了摇头。就如眼下，我不会怪这坛女儿红太过香醇，叫我失了分寸，多饮了几杯。只觉今夜这坛酒物尽其用，叫人酣畅痛快。我端起酒壶，往文公子杯中再添满，笑着应道：公子是舍妹的救命恩人，自然当的这坛好酒。小喜在一旁吃得满嘴流油，还不忘奚落沈川伯。这么好的酒，沈川伯不喝，阿姐这么好的人，他也不珍惜。从今往后啊，这酒他想喝，再也喝不上喽；这人他想要，也要不上喽。从寒山寺接了张明月，一路赶回家中时，沈川伯心底隐隐生出几分不安。恍惚间，有马车擦肩而过，帘子微掀，露出半张秀美脸庞。沈川伯莫名觉得有些眼熟，待仔细看去，那帘子复又放下了。马车一路远去，张明月也掀了帘子，递出一方绣帕，娇娇柔柔地叫他擦汗，不要着了凉。纤长如葱，白皙细腻，一看便是养尊处优的一双手。与李瑶光的截然不同。李瑶光的手修长有力，指尖有薄茧，指盖上还有尖尖的月牙，那是一双做惯了粗重活计的手。头2年，沈家族亲还顾着名声帮补，后来看沈川伯一蹶不振，干脆1文钱也不出了。家中拮据，李瑶光便在西市盘了间小铺面，卖起了酒。为了省钱，只招了一个伙计。祖母嫌他抛头露面做买卖，说话总是不太好听。可即便话说狠了，李瑶光也从不在意，总是一笑而过。他性子泼辣，吵起架来分寸不让，把皂儿胡同那些个搅沈家舌根的长舌妇骂了个遍。唯独对他总是和颜悦色，
从不说一句重话。他原以为这辈子就这么稀里糊涂跟李瑶光过下去了，直到他收到张明月的信，信里字字泣血，重提当年情分，叫他生出许多不忍，许多怜惜。与李瑶光不一样，张明月温柔小意，又与他青梅竹马，当年若不是那桩案子，两人早成了夫妻。这些年张明月过得不好，嫁了不过3年便死了丈夫，一个人在寒山寺里佛清修。沈川博盘算着，等宫里的旨意下来，自己恢复官身，便择日纳了张明月为平妻。毕竟当年张明月非他不嫁，同家中生了嫌隙，被迫匆促嫁了人。如今他过得不好，自己总要帮衬一二。李瑶光当年逼着自己娶了她，本就亏欠了他，想来也不好反对。可他没想到，刚回到家，祖母便说李瑶光走了，抱着那坛宝贝女儿红走了。张明月柔弱地扶着墙，咬着唇，眼里含着泪，委屈道：我知道的，瑶光妹妹容不下我，川博，我还是回庙里吧，总不能叫你为难。一番话说得沈川博心头酸涩，不免对李瑶光有些怨怼，怨他不懂事，怨他小肚鸡肠，为这点小事就闹离家出走，传出去叫人看笑话。他想着，走了也好，全当散心，总归他和小喜也只有一处可去，定是回沧州了。只是那份不安隐隐扩大，他坐立难安，干脆去了渡口。寒夜萧索，江面寂静，只剩风声呜咽。守渡口的船老大被他吵醒，睡眼惺忪，心下不快，随口应了，说那一大一小2个小娘子的确上了去沧州的船。沈川博这才放下心来，他想再过些日子，自己亲自去接便是。只要放低姿态说上2句软话，李瑶光消了气就好了。往后日子总归是越过越好，没有任何一个女人会那么傻，放着到手的荣华富贵不要。如此一想，他心安理得地吩咐下人给沧州老宅递个信，就说夫人回去了，各处都提前打点好。来年春天，我在云州开了一家小酒坊，云州的粮好，水也好，酿出来的酒更好。裘娘子在隔壁开了一家小饭庄，她的好厨艺加上我的好酒，生意蒸蒸日上。文公子是我的常客，他极善品酒，每一种酒光咂上一口，便能说出许多名堂来。我暗暗啧舌，他这条舌头该是多少金银养出来的啊！每逢酿了新酒，他总是我的第一位客人。作为回礼，他总时不时给我捎上点东西。一开始是酿酒的古籍，亦或上好的酒曲，不知怎地，后来就逐渐多了珍宝阁的珠钗，月玲楼的胭脂，霓裳坊的新衣。日子久了，裘娘子看出端倪，拿我打趣。我就说你那夫君没福气，居然同你和离了。他不知道你这样的好姑娘，多少男子惦记着呢。我被说得有些赧然，刚放下怀中的酒坛，一抬头便撞入一双熟悉的眼眸。沈川博怔怔地看着我，眸底全是不敢置信。瑶光，我何时同你和离了？时隔1年，沈川博消瘦了些，眉目依旧清俊如玉。冬日夕阳温柔的沉默，余晖一寸寸凉了下去，我的心也一寸寸静了下来。沈大人怎么会来云州？见我疏离，沈川博有些错愕。自然是来接你回家。瑶光，我一直在找你。他说起这1年，自己疯了一样的找我，这其中来来回回的折腾和耽搁，浪费了许多时日。见我不接话，沈川博眉眼茫然，终于有些急了。瑶光，你我是夫妻，本该彼此包容体谅，别再使小性子了，跟我回去吧。至于明月，我已经同他说清楚了，往后他只是我义妹。我平静地看着他，只觉荒谬。沈大人，我们已经和离了，你和张明月的事与我无关，也无需同我说。那封休书早在5年前成婚那日，沈家祖母就逼我签下了。川博娶你，不过是沈家门庭清正，诚信重诺罢了。他与我约定好，只要沈川博治好小喜的病，我就自请下堂。可如今沈川博却一副不知情的模样，难不成沈家祖母未曾告诉他？果真沈川博一听，脸色煞白，嘴唇微颤。瑶光，你在同我开玩笑？我轻轻摇了摇头，心底清明，这桩婚事本就是我强迫你的，并非你情我愿。当初我为了小喜的病，狗急跳墙，鬼迷心窍，如今想来，从一开始
话音未落，小喜下学回来，正碰见我同沈川博说话，他一下子飞奔到我身前，双手大张，恶狠狠喝道：“你来干什么？难不成你伤阿姐心还没伤够吗？快滚！”沈川博出身显贵，叫一个孩子这般当面奚落，脸上有些挂不住。见他站着没动静，小喜急了，一个箭步上去，连推带搡，想把他撵出去。我有心想把话说清楚，可眼下亮了灯，街市人潮攒动，正是热闹的时候。这点动静已惹得过往行人频频回首，我只能安抚了小喜，无奈说道：“沈大人，如今你官复原职，沈家门楣显贵，我们身份悬殊，自当回到原本的位置。从前的事，就当只是你我做了一场梦，如今梦醒了，我们也再无瓜葛了。”一句再无瓜葛，让沈川博愣在原地。人潮汹涌，灯火灼灼，他张了张口，再没能说出一句话。李瑶光走后的第10日，沈川博才得知他和小喜并未回沧州。下人匆匆来报时，沈川博只震惊了片刻，就急忙披了大氅，赶往滂江渡口。还是那个船老大，一脸无辜，挠着头又想了好半晌，才说应是去了株洲。那日除了去沧州的船，便只有去株洲的了。沈川博急忙遣人回家递了口信，又同宫中告了假，翌日一大早就坐上了去株洲的船。同行的侍从面面相觑，心下疑惑。坊间传闻沈大人很是不待见这位商贾出身的发妻，如今看来倒不像真的。湖面寒烟声波，看不清彼岸，一如沈川博此时心绪。他也说不清自己为何会这般焦灼。明明是李瑶光强迫自己娶她，为的也不过是让自己给小喜治病，怎么会这般放不下？那时他年少成名，骄矜自傲，一朝落难，堕入泥潭，好不容易逃出升天，有人却拿着信物上门逼婚，口口声声要他娶她。趁人之危，挟恩图报，他无法不震惊，无法不震怒，于是理所当然地认为她就是心机深沉的女子。仅仅用了一瞬，他便全盘判定了她的品性。新婚之夜，他拂袖而去，连合卺酒都没喝，留他独守空房。后来那坛酒被他埋在院中桃树下，再也没提起过。被迫娶了她，沈川博心底总有几分不忿，待他总是冷淡。直到某日，他偶然路过西市，看见李瑶光正弯身去搬一只腰身粗的酒坛，说不清当下怎么想的，沈川博下意识伸出手去，李瑶光却不让他帮忙，他笑着说他的手是救命的手，不能干这种粗活。沈川博面色讪讪，革职2年，他还不敢拿起手术刀。可李瑶光总说，总有一日他会好起来的，这份笃定也不知从何而来。说多了，沈川博不知不觉便信了。后来偶然得了机会，沈川博重拾衣香，给人看起诊来。虽说依旧不敢做手术，也算一大进步。李瑶光高兴坏了，特意做了一桌子菜，又拿来自己新酿的桃花鲜。沈川博从不饮酒，那日照例拒绝了他。可见他眉目低垂，奄奄不语，鬼使神差的，竟从心底生出几分疼惜来，几乎要伸出手去将他搂入怀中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李瑶光像一株石壁长出的海棠，生生扎进他的心中。那日为三皇子施刀时，他合了眼，静了心，心头浮现的是李瑶光的脸。他笑脸盈盈同他说，会好起来的。那一瞬，心底一片清明，下刀的手越发坚定。风起浪涌，甲板猛地一晃，晃得他猝然回神，脑海里下意识浮现的还是李瑶光的脸。这一刻，他无法再欺骗自己，原来不知不觉中，自己早对李瑶光动了心，只是他骨子里太自负，太傲慢，觉得娶了她便是恩赐，再不能给予多余的感情了。还在事情还有转圜余地，他给祖母去信，让祖母认张明月为孙女，以后两人兄妹相称，尽了当初年少情分。他为李瑶光退了这么一大步，做了这么大的牺牲，想来他会高兴的。不成想，兜兜转转，1年后才有了他的确切消息。沈川博的脾性早被这漫长时光磨得没了棱角，他想见了面，该把他拥入怀中，该亲口告诉他自己心底的爱慕。可李瑶光冷淡地叫他有些手足无措，还说早跟他和离了，约莫还在怨恨他吧，才说出这么伤人的话。
待他一件件弥补回去，他总归会消气的。如此一想，沈川博心头的苦涩才淡了些。他转身吩咐侍从，随我去街市转转，给夫人买些可心物件。一连3日，沈川博都没碰见李瑶光。酒坊打了烊，他厚着脸皮去隔壁饭庄打听，掌柜的斜瞟他一眼，没好气地说李娘子去了外地。再问何时回来，那掌柜的蓦地发了火：“你就是瑶光那个讨人嫌的前夫吧？不是早同他和离了，怎么还眼巴巴追到这里来？”沈川博说是也不对，说不是也不对，一时尴尬愣在原地。裘娘子出身市井，说话颇为刻薄，什么失礼大家，不过做做样子罢了。你们沈家为着名声娶了瑶光，娶了又待他不好，这不是虚伪是什么？沈川博被说得脸皮发红，无从辩解。裘娘子扫了他一眼，越说越气，的确是长了一副好皮相，难怪我问起，那丫头说15岁就喜欢你了。这些年为了小喜，为了你，那傻丫头不知吃了多少苦头。你最新研究医书，不理俗物，她就当奴卖酒，挣的银两都贴补了家用，怕你冻伤了手，给你用的是1斤1贯钱的银丝炭。明明是28年华的小娘子，自己连一只珠钗都舍不得买。你不敢拿手术刀，天天自怨自艾，他就一家医馆一家医馆求过去，求他们收留你，被轰出来也不过擦擦眼泪，再去下一家。其他种种不必多提，你自己心中有数。这些他从未跟人提起半句，若不是小喜偷偷告诉我，只怕外人都蒙在鼓里，只知道当年是他挟恩图报，硬赖上你们沈家。可你和沈家又是怎么对他呢？听说大婚那日，连合卺酒都没喝，留他独守空房。你家祖母还嫌弃他抛头露面做生意，处处挑刺。既如此，大可不用他挣来的银两，不接受他求来的机会，自己挣去，自己求去啊！什么门第显贵，什么家风清正，呸！狗屁玩意！日头斑驳，刺得眼底发疼，沈川博只觉一阵头晕目眩。他恍惚想起16岁那年，他回沧州祖父家，路上听见连声呼救，少女那一截莹润的小腿被毒蛇咬了，青黑一片，是他当机立断割开皮肉，挤出毒血，敷上伤药。抬头所见，那张秀美羞怯的脸慢慢与李瑶光重叠。原来除了小喜的病，他也曾怀着期待和欢喜嫁给他。可他都做了什么啊？这些年他没有好好待他，冷落他，让他失望。他和沈家心安理得地享受着他的付出，却未曾真正将他和小喜视为亲人。他更是从未真正将他视为妻子。一桩桩，一件件，都是他的错。悔恨带着痛意袭来，沈川博胸中血气翻涌，几乎要呕出一口血。这一刻，他才猛然意识到，为何当初李瑶光走得那么决绝，因为他不再喜欢他了。回到云州那日，下起了连绵细雨，马车刚停，文同舟撑了柄伞，帮我掀了轿帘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我被寒意激得低咳了几声。一件披风兜头盖来，文同舟低头，手指灵活，帮我绑好了系带，语气关切：“天气冷，回去先温壶酒暖暖身子。”这突来的亲昵叫我有些无所适从，直到无处安放的视线落在后头。雨幕朦胧，沈川博撑一把油纸伞，衣衫半湿，也不知站了多久。文同舟往后斜瞟了一眼，剑眉微挑，很是不满：“他来做什么？跑这么远来寻你，到底是何居心？”我接过他手中的伞，忽略他话中的醋意，躬身一拜：“文公子，多谢你为我爹娘的事奔走，这次能抓到真凶，多亏了你。当年爹娘惨死的案子，这些年我一直各处奔走，可始终拖着没破，是文同舟使了些手段，才查到了关键线索。”见我这般客气，文同舟却莫名生了气：“那你拿什么来谢我？”我一怔，试探问道：“他日我酿成了酒逢春，送你几坛，如何？”文同舟没说行，也没说不行，他假装没在意，余光一个劲往沈川博身上瞟，然后语重心长地对我说：“这种有眼无珠的男人，可别再上当了。即便再嫁，也该挑我这种身家清白、品性端正的男人。”我被他逗笑了。道了别，我开了酒房铺门，朝沈川博招手：“进来喝杯酒，不，喝杯茶吧。”沈川百讷讷说道：“
还是尝尝你酿的酒吧，那坛女儿红呢？倒酒的手一顿，我轻声地说：那坛酒啊，早喝完了。沈川博的目光追随着我的一举一动，半晌失落道：可惜我没能喝上。我将酒杯递给他，轻声笑了：不用可惜，那坛酒本就是留着给有缘人喝的。沈川博一怔，不知想起什么，脸色倏然发白。他再没多话，从怀中掏出一只白玉镯，语气艰涩：这只镯子5年前就该给你了。我认得，那是沈家的传家宝。他看我的眼神有着从未见过的疼惜和动容。父母遇难，族亲欺辱，你是不是很难过？千里迢迢带着幼妹上京寻我，你是不是吃了许多苦？店里的生意好不好？客人难不难应付？你是不是很辛苦？这些话我本该在5年前就问你的。你太过坚强，总让我忘记当时的你，也不过18岁。瑶光，这些年都是我的错，还因为明月让你受了委屈，对不起。你给我一次机会补偿好吗？我答应你，只要你跟我回去，我通通都会弥补。沈川博一番话说得情真意切，仿佛看见16岁时他替我包扎好伤口，抬眼望来的眼神，如山中月，如云间雾。可下一瞬，那眼神盛满了嫌恶、冷淡和疏离，让人骤然清醒。我看着他，语气前所未有的平静。沈川博，我不能背叛1年前的自己。当我知道你去接张明月时，你知道我是什么感觉吗？没有伤心，没有愤怒，只有解脱。我知道，即便欺骗自己，我也没有再留下来的借口。我看不起那样的自己。沈川博彻底怔住了，他满眼苦涩，声音哑在喉间：瑶光，如果我说我早就喜欢你了呢？只是如今才……我摇了摇头，轻声叹道：可我已经不喜欢你了，你喜不喜欢我，又与我何干？沈川博眸底一暗，不甘心地攥住我的手腕。5年前，你明明是喜欢我的，怎么？是啊，明明是喜欢的，喜欢的很辛苦，很辛苦的。我该怎么跟他解释，再美好的东西也会变质呢？酒是很娇气的东西，从选料到蒸煮，再到拌曲、发酵、蒸馏，每一步都容不得半点差池。麦米、酒曲、泉水，甚至温度，但凡一样不对，酿出来的酒都会变质，又苦又涩，入不了口。外头雨停了，日光挤了进来，照得一室透亮。我的心也明澈透亮。我们这桩婚事从一开始就掺杂了太多的东西，你的不愿，我的私心，祖母的面子，偏偏缺了最重要的东西，就是彼此的真心和坦诚。沈川博，这5年就是我们共同酿出来的苦酒。沈川博眼眶泛红，眸底哀求：瑶光，我们可以重新来过，我保证。我一点点抽回手腕，不给他一丝希望。不可能了。沈川博犹不死心，哀求着拉住我的手：这5年如此辛苦，难道你就不想报复我？难得你就不恨我？只要留在我身边，你做什么都可以。爱一个人很辛苦，恨一个人更辛苦。人不能因为走错了一条路，就要一条胡同走到底。人活着是要向前看的。我还有许多的事要做，没有时间浪费在无关紧要的人身上。何况我早已释怀。这5年当牛做马，就当报恩了。毕竟我和小喜2条人命，都是你救回来的。沈川博，我们两清了，往后余生再不相欠。沈川博从不知道自己也会有如此卑鄙的一面。他饱读圣贤书，却偷偷做着小人的行径。这些天，他名义上是回了京，其实都在暗地里跟着李瑶光。晨起他去买菜，挎着竹篮子出门，回来时装满了新鲜瓜果。吃过早饭再去酒房，他笑盈盈同熟客说着闲话，如一只早下的新河。午间他拨弄着算盘，偶尔打着呵欠伸懒腰，再眯着眼打盹。傍晚小喜下了学，他买一根麦芽糖去接，两人笑着往家走。晚间打烊，他写写记记，去地窖搬一坛好酒，喝得两颊泛粉。夫妻5年，他仿佛到现在才真正了解他。这本该是同他在一起时再寻常不过的日子，却活生生被他自己毁了。他跟着他如牵线木偶，喜怒哀乐全由他一手操纵。那日的男子与他关系匪浅，同为男人，他自然知道
那男子对他有意，他给他送头上戴的绒花，自己做的鱼灯，精巧的木偶。李瑶光一笑，勾起浅浅的梨涡。他忍不住去猜，他是不是要喜欢他了？这个念头，光想象都叫他痛苦万分。他很想再同他说话，哪怕只说上一句。可理智告诉他，他并不想再看见他。沈川博觉得自己快要疯了，那些疯狂涌动的悔恨几乎撕碎了他。可再多的悔恨也无济于事了。他在酒房门口枯坐了一夜，想了许久，直到他不得不承认一个事实：李瑶光在过自己的好日子，他是真的不要他了。第4年夏，云州连日暴雨，水患频繁，几处重要坝口决堤，城郊良田被淹，百姓死伤无数。时疫一起，云州封城，人人自危。幸好我们和裘娘子一家在疫病前去了江南避暑，这才躲过一劫。后来我才听说沈川博跟圣上自荐来了云州治疫，等再见他，已是半年之后。想来是治疫辛苦，他消瘦了许多，眉宇间满是疲惫之色。他朝我笑了笑，要了一坛最烈的酒。那一日，他喝了许多，醉得厉害，说了许多胡话。说的最多的是：瑶光，幸好，幸好，幸好什么？却怎么也没往下讲。侍从过来扶他，被他一掌推开。我深叹了一口气，扶起他。你醉了，该回去了。他看着我，目光迷离，氤氲着薄雾。瑶光，如今我才知道，酒是个好东西，能让人忘记一切不开心的事。时光何尝不是呢？只不过有的人走了出来，有的人还没有。后来我研究出了酒逢春的配方，再后来酒逢春成了贡酒。去京城面圣时，我又见到了沈川博。几年不见，他憔悴了许多，30不到的年纪，两鬓竟有了白发。听闻自那场疫病后，他的身子一直不太好，如今不操刀手术了，只在太医署讲学。公道长且阔，我与沈川博遥遥相望，擦肩而过时，细雪如盐，落入掌间，须臾便消弭无形，一如从前往事。我加快了脚步，再未回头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